团呢邀请这位 Saxophone 王子哈、哦、音乐玩家张凌峰要为大家吹奏两首非常好听的曲子。在他出来之前呢，简单的介绍一下张凌峰，他是辅仁大学音乐系毕业的，主修 Saxophone， 他是国内第一位视障朋友就读辅仁大学，非常不容易啊、哦。你知道在台湾大部分的视障朋友都是从事按摩，可是呢，他却独独的走音乐这条路，而且呢，也走出了一些成绩，走出了成功。他曾经呢出过三张个人的 CD 专辑，其中有一张呢还入围过金曲奖。另外呢，他在两年前，也就是2012年，还代表外交部到梵蒂冈去吹奏给教宗听。这样的荣誉，这样的一个记录，一般人呢，不管你是眼睛看得见或看不见，都很难打破这样的一个记录哈。好，但是我们会跟他聊一聊，先听呢张凌峰音乐玩家带给大家的第一首曲子《小手拉大手》，来，再给他掌声鼓励一下。
用音乐跟大家认识，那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。然后呢，虽然我们有很认真的态度在工作，但是从工作中可以找到很多的乐趣。那觉得用音乐跟大家交朋友的感觉，然后每次出来工作就好像出来玩那么样的开心。然后于是就觉得玩音乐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。然后所以就叫做音乐玩家。 但是我发觉呢，你也玩出了一些名堂，玩出了一些成绩，对不对？刚才有说到说，你出了三张个人的 saxophone CD 专辑，是，而且还入围过金曲奖，走过红地毯。对，那是我的第二张专辑，叫《来自角落》。那其实入围的感觉真的非常的开心，因为台湾每年有几千张专辑，是，然后出了几千张专辑，大家在报名金曲奖啊什么。 然后其实很多人都觉得入围就是得奖，当然其实对我来说，入围也很开心，但是希望总会有一天，可以真的实至名归的得到一座金曲奖。是，对对对。那你知不知道你现在站的这个舞台上，然后你脚底下踩的就是红色的地毯，哦，可以感觉得出来吗？感觉出来是地毯。 地毯，但是不知道红色的哈。对对对对。对，那跟你当时呢在入围金曲奖走红地毯的感觉怎么样？入围金曲奖走那个红地毯哦，就是每天在幻想说，哇，那个星光大道到底是什么样子？然后呢，到底是不是很长啊，很远啊？然后可以走很久，可以爽很久这样。但是其实真的从下那个礼车哈，然后到。 预备区，然后走进去，真的才短短差不多二三十秒的入围。是吧？对对对。然后，但是因为走得很慢嘛，然后地毯又很厚，那走的时候就想说，一定要有一些动作啊，想说等一下那个美美的主持人不知道会问我什么问题。然后就有一些动作，那走的时候就开始跟台左右两边挥挥手，是。然后就开始有人尖叫，有人拍手。哇，你没想到自己这么红啊！没有，对，但是。 然后，但是还是很开心啊。然后，当真的走到那个媒体摄影区的时候，那个主持人就麦克风就突然间就闪掉。然后就想说啊，他可能不会问演奏音乐的问题。然后我们就这样默默的走过去。但是镜头还是有带到啦，对。是。但是我想你有一个记录呢，是一般人有没有？即使是 Super Junior 也代表台湾外交部到梵蒂冈去演奏给我们教宗来观赏，哦，这是一个难得的机会，说真的。那其实我从来没有出过国，那我一直觉得说，虽然出国可以去玩，可以去做什么，可以去做什么，但是我一定要把我第一次出国留给去工作，这样感觉起来比较光荣，比较有虚荣心一点的。但你做到了，对不对？那一次是带着跟着周建宇，然后一起去。 然后就是我们后面的keyboard老师一起去，那我们坐了14个小时的飞机到罗马，是，然后真的下飞机的时候感觉非常的兴奋，因为真的没有坐过那么久的飞机，然后也没有走过什么叫做特别礼遇的国通关的那个门，有没有？就完全不用检查的那个门。哇，对对对。所以你当时是这个特别礼遇通关？对，因为外交部的机场办事处的人有陪我们通关，是，对，所以就非常的快。 那其实，可以叫停去，真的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，因为教廷是我们在欧洲唯一的邦交国，它也是全世界最小的国家，但是它其实影响了数十亿的天主教徒，因为它是天主教的中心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音乐玩家林峰呢，继续为大家演奏一首也是非常好听的黄小琥的歌曲，对不对？对，接下来带来这首歌没那么简单。掌声欢迎张林峰。
没那么简单。音乐玩家张林峰，再给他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林峰。